说你烦不烦？我不就是喝点酒吗？别磨叽啊，再磨叽咱俩离婚。哇，行啊，你不可能跟弟妹这样讲话吧？有些事儿你不懂，你走吧啊，你走吧，别管我。你往哪儿瞅呢？这得要怼我身上了，这要怼大卫星上，你都赔不起呀！磨叽啥呀？是啊，磨磨唧唧，赶紧救人去吧！嫌我慢是吧？来，你快，你打头，你打头。不行，姐呀、啊，我左眼斜，帮我瞅右边啊！非你的得了！姐，我倒！你什么玩意儿？有障碍，我是不是怼卫星上了？你是不是梦着卫星了？啊？你碰人上了？啊，哎呀妈呀，是他呀，是他姐。哎，等会儿咱怎么救他，是劝还是吓？姐说就你长这样适合劝吗？吓吧。明智。嗯，你唱你唱完你唱你唱完。哇，把脸转过去。我喝这么多年酒我没吐过呀，我看你一眼给我干吐了。我都吐习惯了。我跟你说，刚才赵静把自己都干吐了。你是个什么玩意儿？天使。我看你像屎。B 超啊，你嘴还这么损呢？你们认识我呀？我是小光啊。我不会饼吗？啊，不对啊，这俩人多年前因为喝酒一架。对呀、啊、对呀、啊、喝这边来了吗？当时我在哪儿啊？梦里。我梦里啊、嗯、那我再睡会儿。切！咱仨可是最好的酒友啊！你忘了酒友？哦，啊、哦，对对对对对对、哎。那你们两个怎么变成这个模样了？还长出两个小翅膀？这东西能飞起来不？我使点劲儿能扑腾两下。我能飘着。咋还不一样呢？那当然了，这是按酒量和驾驶技术配发的。我以前多能喝呀，喝完酒开车就长飞一样的感觉。这回好了，飞大，一下飞这边来了。我以前喝酒开车不都好漂移吗？那、嗯、漂狠了，上这边天儿飘着了，挺有意思的。你看，你爱咋飘咋飘、嗯，你想咋飞咋飞呀、啊？好啊，啊，你是不是傻呀？是个傻你。哎，啊，鞋扔的这儿呢、啊。你以为天上不堵车呀？啊，就你那驾驶技术，喝完酒来回乱窜，废了。看你光哥没？那不就前两天玩帅吗？漂移跟人怼上了。怼啥上了？流星。别提了，那大流星啊，平拍过来的，嗯，给我怼的直冒火星的，嗯，差点给我怼屏变 logo， 嗯，再打上六个字中国喜剧力量。哎呀妈，那你还火了呢？哎，你们两个在这边过得好不好啊？哎，别提了，我在这儿负责清扫太空垃圾。原来喝酒不得哪哪吐吗？现在罚我扫马路。我比他还惨的、嗯、以前我喝完酒不爱耍了吗？一耍了就摔酒瓶子、嗯、现在好了，天天吃玻璃碴子，那玩意吃多才插心呢。我的妈呀，这么惨呐、啊！知道这叫啥不、嗯、冲动的惩罚。碧超啊、嗯、你是讲究人，过来帮我扫扫垃圾来。我看就算了。对对对对对，够意思，帮姐吃点酒瓶子吧。拉倒吧。碧超啊，你喝酒开车不像开火箭穿吗、嗯、上这边随便穿吗？对对对对对，照你那穿法啊，咱仨早晚得见面、嗯、来吧，咱仨还能斗斗地主啥的。来吧。我不去，我都已经成家了，我还有个爱我的老婆。放开我。放开我，太恐怖了。老婆，喂，老公，你别嫌我烦啊，你少喝点酒，我和儿子可都在家等着你呢。记住，喝酒千万千万别开车，平平安安的回来啊。老公，我们爱你。老婆，谢谢你，我以后再也不喝酒开车了，我现在就走回去。
老婆，我爱你，老婆。